观察员一致认为叶先生做事不该一意孤行，不顾于女士的感受，但于女士也应该调整沟通方式，给叶先生应有的支持和鼓励。调解员胡建云则认为，他们只需要从两个方面入手，便可化解当前的僵局。当我们在婚姻生活里面碰到这样那样比较大的矛盾的时候，与其在矛盾里争对错，不如拿矛盾照镜子，看一下自己还有家庭有哪些是需要我们回头去梳理一下的，你们俩之间缺什么，可以坐下来好好沟通的机会，缺一个共识。就是我们发展也好，赚钱也好，抓住机会也好，最终为了什么，就考虑这个问题。有些人一辈子活在钱生钱的道路上，有的人会采取适可而止，差不多的时候及时修复一下，享受一下，然后再往前走。你们家在你们的共同努力下，其实并不是说凡事都做不好，有些事做得特别好，就是运气好的时候做得特别好。至于能不能复制这个成功，自己或者双方心里面都有点茫然。那这样的话，这个家就生活在机会主义的状态，也就是说二位并没有核心竞争力啊。如果没有核心竞争力，公平重要还是效率重要，幸福重要还是机会重要，就更要思考。叶先生，你会认为于女士她不服你，她怕你成功了她更管不住你，第二她胆小，你可能受这个影响，但不可以在两人讨论决策讨论重大事情的时候拿出来用，因为她显然像是用人身攻击的方式来为自己拉选票，这一点没有弄好，但是你们又被捆绑在婚姻里面，所以就会觉得是对方捆绑住了自己，但可能就会忽略是因为你们俩没有拧成一根绳，可以坐下来好好说话，不要变成暴力，不要变成个人的宣泄，也不要变成在外面去寻找安慰，包括在酒精里面寻找什么，而是就像你们俩自己说的，像成年人那样去处理事情，把仅有的这些资源和力量守护好，包括对方的感受也是家里面的资源。如果对方烦躁不安，不管他是什么原因，他都是家里面要照顾的事情，照顾好了，那么他是家里的资源，家和万事兴是从这里来的呀。如果没有达成这一点，就好比车的轮子都还没凑齐，就别急着往上去摊东西，或者赶着这个车往前跑。所以你既然要选择进入婚姻，不管你跟谁在一起，一定要看到做事业的前提是家里面大家都已经有了默契。叶先生不要太着急，你可能有100个理由说，哎，这件事情我非做不可，但是只要有一个理由其实是可以引起你的反思的，就是你身边最亲密的人害怕